障碍物很长，那可能就要原地吃席。好在贝爷运气够好，没一会就通过抵达对面，心想这下柳暗花明了吧？没曾想走没一会，就又遇到一个死胡同。你以为贝爷这下肯定要绕路了，并没有，他直接用传统爬烟囱的方法，一只脚抵住一端，往上便一步一步挪动，费尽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抵达上方。这里根本没有河流，反而比刚刚还要热。又走了几公里，实在太热了。为了保持头脑清醒且冷静，贝爷取下自制帽子，往帽子里灌溉了自制82年冰红茶，重新包裹上去，果然凉快多了，就连口鼻也不放过。历经9981难，总算是找到一个山洞，扔个石头进去看看有没有大师兄住在里面。看着是个空房间，安心躺下休息，睡了个午觉，紧接着出发寻找水源。如此高温之下再不找到水，恐怕就要原地吃席。一边走一边观察附近地形，尽量往阴凉湿润的地方走去。最后总算是在一个山沟沟里找湿润的泥土，把泥土挖出个坑，静待一会就有水分渗出来。来到旁边找一种叫做喇叭花的植物，